什么九妹就是什么啊，所以女生喜欢他都是因为我觉得没有吧，大部分是因为帅吧。好，没有可以接话吗，小姐？你是不是还没有订阅我的频道啊？记得赶快按下订阅啦，拜托嘛！然后要开启小铃铛哦，这样上新影片你们才不会漏掉通知哦。也记得要在下面多多留言哦，你们的每一个留言我都会看哦。真的，然后羽西的2020写真年历终于出来啦！如果大家喜欢并想支持一下的话呢，下面有链接可以购买哦。Hello， 大家好，我是大王李康熙，欢迎收看羽西看起来。今天邀请到不得了，好久没有来你频道了。重量级嘉宾，不敢，这个小咖。我最近有看了一下你的点阅率，真的是不得了。我在你面前现在已经只能算是一般般的。你不要那么夸张好吧？太夸张了，因为我前一台电脑已经用3-4年，因为我最近很常在玩的一个游戏就是 PUBG，然后它就是更新之后呢，非常吃电脑效能。对，所以我那时候就很想换一台电脑，我就跟九妹说，我其实没有什么预算限制，但是我就希望可以换一台好一点。你就是把我当工具人用嘛？没有啦，干嘛这样？总之就是九妹就帮我配了一台，她觉得 CP 值算不错的电脑。今天帮你组的电脑含萤幕大概10万块左右，然后我觉得这个价钱当然对一般人来说也是贵，可是我觉得10万吗？10万，在我们刚刚聊天的过程当中，你已经赚到啦。屁呀，你不要那么夸张啦！这一台电脑整个套装起来要10万，可是我帮你拉赞助了，所以部分钱省下来。就是像显卡啊、CPU 什么的，就你出咯。对，好。然后我大概知道他的要求，就他前面讲他说要玩吃鸡嘛，那其实现在吃鸡的优化已经做得很好，不一定要10万块的电脑才能够跑到张数非常的多。但是我想说，既然他想要表现更好一点的话，我就帮他搭那个荧幕是144赫兹的哦，所以我帮你就是 LC 的，对，我帮你选了 LC 的27寸的荧幕，我选了主荧幕跟副荧幕，因为其实实况组一定是需要2个荧幕的。哦，对，要监控聊天是在干嘛，所以我选的2个都是 LC 的荧幕。荧幕部分我觉得算是性价比不错啊，就是加起来没有超过2万块，还行。那主机的话，不知道你会不会自己剪片，但有可能有一天你需要自己剪片，所以帮你选了一支 i9 的 CPU。可能没有那一天，但没有关系，就是你的剪接师如果电脑坏了，可以来你家剪，因为帮你选了 i9 的 CPU 专辑。来我家剪。对，来你家剪。那9900KF 这个 CPU 跟9900K 的差异在于它没有内显，所以没有内显的情况下，它在这个散热上压力理论上会小一点点，超频的空间会大一点点，但还是要很好的散热才能够解掉它那个热。所以这边水冷我帮你选的是 Nex 的 Z73，它除了可以压得住 i9 的这个热之外呢，重点是它有一个很大的点阵式的萤幕，而且是可以自己换自己想要的图案。对，然后我们想要换的话，其实现在也可以就是再把它换成最近很夯的那个，这很酷祢豆子。祢豆子我办过啊，你有办过祢豆子？我不要回想，我办过啊，然后大家都说很像。他也说我很像。好，那我们接下来换祢豆子了，很可爱。是妹妹。水冷这边我想要特别讲一下，因为我其实对电脑不是非常了解，然后今天我特别做一下资料，就是恩姐他们的水冷就是6年全保，然后如果因为水冷它自己就是坏掉或者怎么样破坏到你里面其他的，例如说显卡、CPU， 它会赔偿你，全额赔偿。但基本上这次帮你选的这个恩姐的一体式水冷我是不担心的，因为它品质算是很好，而且其实不便宜，它光一体式水冷加进台币9000块。我要跟大家讲一个观念，就是选到 i7，尤其是 i9 塔扇啊，或者是水冷的钱不能省。那 i9 的话，我觉得塔扇有机会压得住，但是用一体式水冷是最有效的，所以就水冷帮你选比较好一点点。那讲完 CPU 之后，另外一个重点就是显卡了。那我们帮羽西选择的呢是 Zotac 的2080 Super。那2080 Super 算是近半年来才发表的显卡，它的效能呢是介于2080跟2080 Ti 中间。那基本上是绝对够你玩吃鸡啦，绝对够。吃鸡跟你未来1-2年内的主流3C 大作应该都是跑得动，然后本身就自带3个风扇，所以我觉得散热效能也不错。接下来在 SSD 的部分，我帮你选的是三星的970 EVO。
1TB，我自己用的也是3星加的 SSD， 我觉得颗粒很好，然后读写速度都非常快。然后机体我帮你选择的是16GB×2，然后是知奇的验光级。基本上第一个颗粒不错之外呢，知奇的外观也都做得蛮漂亮，所以你可以看到这2条，它的那个导色条做得很漂亮。那机壳帮你选择的是 Nex 的 H710i， 那这个机壳我非常喜欢的是第一个它的这个颜色，我觉得比较符合你的气质，因为很多电竞主机就是黑色或是红黑配色，那我觉得其实白色的机壳好看的相对的没那么多。那我觉得这一卡除了很好看之外，你看它侧玻，做一个非常大块的玻璃，而且它的这个锁点是在侧边，它基本上是直接这样卡进去的。像我上个机壳，它是就是镶在4个边，对，然后4个都要转，然后才能把这个拿下来，对，然后它刚性就变得比较差，对，它可以这样直接打开来，它是这样子的，你看吗？然后这个机壳我觉得很实用的点就是你可以看到它在前面板这附近上方就有 Type C 哦，因为其实 Type C 是未来的主流的这个 I/O 端，那你有 Type C 孔的话，包括你拿来充 iPhone 或是充一些安卓，它才可以支援快速充电，都比较快。对，所以有 Type C 是很重要。我建议大家今年或明年买机壳尽量买有 Type C 接口的。然后 Nex 的 i 系列机壳另外一个优点就是它支持垂直的显卡，像羽西的这个显卡2080是垂直之后呢，它上面就可以摆想要的东西，对，所以大家可以摆一些什么千元钞票啊，或什么就放在这里。啊，你可以摆你的劳力士啊，百达翡丽啊，然后在 Power 的部分，我帮你选的一样是恩捷的1650，就是650瓦的 Power。那这个 Power 我很喜欢的点是它是数位电源，所以数位电源顾名思义就是它第一时间可以直接的从系统里面看到它的电源使用量，而且它是金牌的，所以其实各方面规范啊，包括在省电啊、稳定度等等的，我觉得都是不用担心的。那主机板的部分帮你选用的是 ROG 的 Z390F， 那会选 ROG 有2个因素，第一个是我是粉丝之外，第二个是因为 ROG 这个系列我常年使用下来，我觉得它在一些零组件上面，包括了电容啊、电工上面稳定度很好。主机板这个东西就是求它不要坏掉，因为主机板一旦坏掉，有可能贵州海聊聊。所以稳定很重要。稳定很重要，所以主机板跟电工，我觉得在稳定度上是我非常追求的。总之呢，这一次的菜单啊，其他细节还有大约的价钱，我放在这边啊。对，大家可以大概就是10万块。最后来介绍一下这个 Nex 的 Cam 这个软体。那一部分会选择都使用 Nex 的周边，还有它的机壳，一部分是因为它阿萨里的赞助我们之外呢，另一部分是全部都选用的话，包括灯条啊，包括里面的一些显示风扇等等的，它整合会比较好，一致性会比较高。那这牌子我很喜欢的点是，除了很有质感之外呢，我觉得它的这个优化做的也不错，就是很简单啦，我觉得使用者很快就上手，而且它画质超级很搭你的圆形 logo， 应该放一个我的 logo 在那边转，好可怕哦！上一代的 logo， 我会做噩梦。然后之后它这边 PC 啊，它可以同时就是直接监控你的，它可以监控硬体的状态。对，然后也可以改灯条的颜色，直接在那边改，因为我们这一台也搭了 Nex 自己的灯条、风扇的颜色都直接在这里。然后我觉得比较酷的是，它可以同时直接看到你电脑所有的规格嘛。然后再就是游戏这边，就是如果你们今天有男朋友啊，有些男朋友不是都会说，宝贝晚安，我要睡觉喽，就跟你挂完电话之后呢，偷偷的玩电脑。然后女生这时候要怎么查寝，你知道吗？你就打开游戏这边，它会就是从你开始使用这台电脑开始，它会记录你所有玩过的游戏，并且玩过的时数，还有平均的画面的速率，全部都会给你记载下来，知道该怎么做了吧？然后再就是它的这个照明的这边，它也是可以直接选择主题套件。对，因为我们现在是全 RGB 比较亮，那你也可以换成，例如说你要红色啊，它就可以直接变单色，然后就是会这样子，有没有一闪一闪的，有呼吸灯的感觉。好啦，我觉得你真的超猛的，你知道我今天又对你更加分了。我跟你们讲，真的不是因为九妹有钱。大家都会说什么九妹就是什么有钱啊，所以女生喜欢她都是因为钱。我觉得没有吧，大部分是因为帅吧。好，没有可以接话吗，小姐？你可以在你频道的影片里面多接一点话，好吗？不是，我很听他说，一个男生如果在一个方面有专业，然后跟专长的话，我就会觉得，真的是就有机会每2-3年帮女生煮一次电脑。然后不要闹了，好啦，谢谢羽西的客套话啦。那也希望大家喜欢今天这支影片啦。那我们也会在下面资讯栏附上我们整个电脑的规格。我突然想到要抽奖啦，恩姐还多送我们东西，她说让你抽奖。哦，对，我们会再多送2个顶级的水冷，然后跟1个机壳。对。要抽奖很简单，就是按赞、留言跟订阅我的频道，抽出3位，然后价值破万。对，好啊，也记得，应该不用了吧？反正有订阅我的，一定有订阅的。你170，我才50。不认识我的，欢迎订阅我一下。我们频道都会拍一些朴实无华的小东西。好啦，也谢谢九妹。
那我们下次见喽，拜拜！订阅哦，订阅起来哦。九妹刚刚一直说这个很值得讲，这一定要讲的啊！我没什么特别的啊。你帮女生选了这种侧波很大的透明机壳，你的线整线要漂亮之外，要帮她选这种少女系的线，粉红色，是不是？难怪你当初问我说你喜欢什么颜色，看到有没有心花怒放？有啊，很漂亮啊，所以这次还是特别选的，我以为是它就是配粉的。正常是黑色的哦。所以你知道被人被主机挡到，你再过一点，你害羞啊，我害羞，我怕酷炫生气啦。你是不是觉得你这样看起来比较小资？我现在已经在做效果。